2022年7月，在北京百望茉莉园小区，一名居民在绕着水池散步时，忽然在小区水池中看见一条半米多长的鳄鱼，一张嘴就把一只观赏鱼直接吞进了肚里。小区里怎么会有鳄鱼？他定睛一看，发现这其实是一条怪鱼。只见它身体很长，鳞片呈深青色，背上还有黑色的斑纹，吻部真的像鳄鱼一样朝外突出，还有着尖牙利齿，看上去和鳄鱼真有几分神似，甚至连捕食方式也和鳄鱼很像。这里是万物灵，欢迎关注熊探长，带你探索有灵万物。小区的水系比较长，有些居民就喜欢往水里放生一些鱼啊、龟啊之类的动物。这名居民感觉这条鱼不太常见，而且最近池子里的观赏鱼大大减少，就用手机拍下了这只怪鱼的视频，发到了小区业主群里。很快就有小区业主认出了怪鱼的真身——雀鳝，并表示这玩意儿是入侵物种，一天能吃几十斤鱼，会严重破坏水域生态。此话一出，业主们议论纷纷，但雀鳝神出鬼没，大家也不知从何下手。最后还是一位热心的老大爷，连续在水边蹲守了好几天，在28日的傍晚，趁着那只雀鳝停在桥头一动不动，连忙回家取来了抄网，打着手电将这只雀鳝捞了上来。无独有偶，河南平顶山如州市的中央公园中出现了一只体型巨大的水怪，当地市民从来没见过这种鱼，而公园管理处怀疑这是一只被放生的雀鳝，很快就组织了2次捕捞。7月15日晚，多支救援队被邀请来参加捕捞，可惜捕捞工作一直持续到深夜11点，却一无所获。但公园管理处表示不会放弃，还会想办法抓到这只鱼。雀鳝究竟是什么鱼？为何宁愿耗费如此多的人力物力都要把它捕捞上来呢？雀鳝是雀鳝目中体型最大的一种，原产于中北美洲，因为吻部突出，口中长满了锋利的牙齿，形似鳄鱼而得名雀鳝。它是一种古老的鱼类，在地球上已经生活超过1亿年，而在1亿年前，它就长得和如今没太大的差别，所以它也是水域中的活化石。能够从上亿年的生存进化中保持原先的模样活下来，雀鳝的适应力和生命力自然都十分强大，在中北美洲的淡水水域中也是顶级掠食者，偶尔还能跑到咸水去转转。而且它们的鱼鳔还进化出一种类似气囊的功能，能够直接呼吸空气里的氧气，在离水后仍然能存活2个小时。在美国，为了从生物上应对亚洲鲤鱼的入侵，他们选择遏制亚洲鲤鱼的物种正是雀鳝。这种生物在进入没有天敌的亚洲后，自然也成了人人头痛的大麻烦。入侵物种雀鳝在亚洲的成名之战发生在日本名古屋的护城河里，日本人花了10几年来对付雀鳝，却依然没能将它们彻底处理。日本名古屋的护城河在现代已经没有了御敌的作用，于是便养上了锦鲤。作为当地的一道风景线，平日里市民也会到护城河里喂一下这些锦鲤。但在2009年，有人在这条护城河里目击到了2条雀鳝。体型庞大的雀鳝是一种肉食鱼类，对水体生态系统的破坏极大，一天能吃掉几十斤鱼。随后的8年内，日本相关部门每年都会组织捕捞，想要把它们捉上来，但因为护城河水面宽阔，水底还有防御用的木桩，每次捕捞都被这2条鱼逃脱。也有人自告奋勇，准备用垂钓的方法把它们钓上来，但都被死脑筋的日本相关部门以护城河禁止钓鱼给拒绝了。而在2017年，又有人拍到了雀鳝的身影，估计身长已经达到 1.5 米，比去年还要长20厘米。雀鳝每年都在长大，接到越来越多投诉的相关部门终于坐不住了，开放了垂钓，才终于抓到了1条。被抓到的这条雀鳝，根据测量，身长达到 1.4 米，体重超过30公斤。在这8年里，名古屋护城河里不知有多少锦鲤惨遭毒手，更别提还有一只仍然潜伏在水域中。成年的雀鳝的体长一般在 1.2 到 1.8 米之间。2011年，美国发现了目前为止最大的雀鳝，体长达到了惊人的 2.56 米，体重高达296斤，但是腰围都有1.22米。捕到它的人表示，这条雀鳝太大了，捉上来都放不进船舱。雀鳝对于食物几乎来者不拒，它们主要以其他鱼类为食，但也会捕食小型水鸟。
在食物匮乏时，它们也会同类相残。不过它们没有咀嚼能力，所以也是靠吞来进食，最大能够吞下身体1/4大小的食物。而且鳄雀鳝的繁殖能力不弱，每年的5到7月是它们的交配期，雌鱼一次能产下14到20万枚卵。在美洲还有天敌压制，所以孵化率不高。但在我国水域中，它们可还没有天敌。鳄雀鳝卵的孵化期大约6到8天，不过它们的性成熟时间不统一，雄性6年成熟，而雌性却需要11年。名古屋的鳄雀鳝为什么还没有泛滥成灾？也许就是因为那2条鳄雀鳝是同性或者雌性还未成熟吧。面对入侵物种鳄雀鳝，中国吃货们的第一个问题就是这种鱼能不能吃？答案是最好不要，因为搞不好就会中毒。鳄雀鳝的鳞片十分坚硬，而且足有1枚硬币厚，在表面还有一层和我们牙齿表面类似的珐琅质，用来抵挡短吻鳄这种天敌的攻击。而短吻鳄的咬合力接近1吨，可想而知鳄雀鳝身上的铠甲到底有多硬。还有人开玩笑说，处理它需要用一把链锯，这虽然是夸张的说法，但真的有人是用砍刀和斧头来处理鳄雀鳝的。而即便破开了鳄雀鳝的防御，露出下面的鱼肉，也会发现它的肉是能吃，但是肉质粗糙，味道并不好，而且它的内脏和鱼卵都含有毒素。这种毒素原本是用来对付甲壳类捕食者，但对于人类同样有效，稍有不慎就会导致中毒。2018年4月29日，东北大庆市就有一名姓赵的男士在街上看到了一条2米长的鳄雀鳝，没见过这种鱼的赵先生打算买几斤尝尝鲜。卖鱼的老板给他砍了一大块鱼肉，还带着部分鱼籽。赵先生在附近找了家饭店，对这鱼进行加工。因为交友广泛，还打电话叫朋友一起来品尝。很快，2位朋友来到饭店，3人一起大快朵颐，边吃边聊。直到第3位朋友来到，问他们吃的什么鱼，结果3人都答不出个所以然来。第3位朋友看了看赵先生拍的照片，又上网查了资料，一拍大腿，坏了，这好像是鳄雀鳝，鱼籽有剧毒啊！大家都不敢动筷了，但赵先生还怀有侥幸心理。饭局结束后也没去医院，结果当晚就觉得肚子剧痛，控制不住的上吐下泻。送到医院后，医院也束手无策，没有治疗方案，只能建议转院。好在赵先生3人没有把那锅鱼全吃下肚，加上身强力壮，3人才勉强从鬼门关捡回一条小命。又难加工又难吃，一不小心还有中毒的风险。难怪有玩笑说，就算是最爱吃鱼的广东人，也不想对这种鱼动筷子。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，欢迎点赞、评论加关注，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。